武当强混，气贯长虹。周深第四届 TIMIA 音乐盛典璀璨冒险人全程开大。真没想到周深会选这么难的一首歌在 TIMIA 盛典上来真唱，因为这首歌不仅音域很宽，而且自始至终的音准都是不太好掌控。小编发现一个有趣的现象，钱雷可能是太了解周深的音域能力和唱功了，从人事到璀璨冒险人就怕周深唱不嗨，一系列的难度恭候周深。周深前几次唱璀璨冒险人都是强混咬字到了让人恐怖的 G5 都已经过了男生的第二换声点了，到了第三档还能用强混。近两年我真没见过有其他的流行男歌手在 live 中展现过从二档上的强混一直不转换的唱到三档上的强混，这就是众多男歌手梦寐以求却又望尘莫及的无档强混了。最近他唱如虚实，我就感觉他要玩无档强混了，只不过没想到他敢在这么重大的一个场合又在这么难的一首歌上用。听周深在湖南卫视首唱这首歌时，我觉得他在二档转三档一舞以上时用了强混转平衡混，而且声带的闭合和气心的压缩也都没有把油门踩到底，而是保留了余量。昨晚就不一样了，他只是在中音区用了平衡混过渡，到了次高音区就直接开启强混，而且金属性立得杠杠的，颗粒感和金属质感一起爆发，呼啸着闯入观众的耳窝。周深最牛的地方是全音域无短板，在四组高音上既可以用平衡混也可以用强混，而到了五组高音的强混那金属性又简直完美到炸裂。周深昨晚的状态是真的好，就连他在接受采访时说话的声音都中气十足，周深的声乐体系已凑完美，不用向任何歌手学习唱法。他昨晚也并没有改变唱法，和前不久唱如许时大同小异，唯一的改变是四组和五组都用强混直接轰，而且既上得去也下得来，神奇的声带加魔幻的腔体再加上无比的自信心，周深的强混金属心技压全场。今天我看到网上有人说周深昨晚的演唱有很多瑕疵，就这我还真没有听出来，有可能刚开场时声带有一点点紧，不过马上就好了呀。再就是到了副歌的超高音区，在换气时出现了一次并不明显的卡顿，这已经属于鸡蛋里挑骨头了，丝毫不影响周深整场 live 的魅力值，你们觉得呢？